果你要我们相信你的话，对，你就告诉我们那个人是谁。No， 他们可以私下跟我们说吗？是我们认识的人吗？是演艺圈的吗？我先离开了。哎呀，这个太 stress 了，这个节目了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相信我吧。Hello， 大家，欢迎收看《相信我吧》，我是 Kimberly 王智慧，我是子杰。那相信我吧是一个机智问答游戏节目，每一集呢我们会有不同的主题，而且会邀请我们3位嘉宾跟我们一起说跟主题有关的故事。好，那我们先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耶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那个越来越正的郑颖。哇！才第一位就这样子。嗨，我是 Jenny 曾小晴。耶！还有我是无谎话的吴敬威。哇！他讲的时候，他的眼神分明就是在撒谎。真的。游戏规则其实很简单，我们5位会轮流说出一个故事啊，到最后我们可以发问问题 OK， 找出哪一个人到底在说谎。如果说谎的那一位被投出局的话，他就会被惩罚。可是如果我们没有找出说谎那个人，我们投错也需要接受惩罚。哎，大家你们听懂了没有？OK， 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开始玩，相信我吧。好，今天的主题将会是最忌讳人家做的事。Pet peeves。OK， 我们就从我们的听开始。OK， 所以我的最大的 pet peeve 就是在戏院里电话不放静音。哇，真的这个我真的受不了。我还记得2年前我就是去了上海，我住了几个月，所以有一天我就跟我朋友们，我们就去看我和我的祖国。那天我真的是无法享受这部电影，因为电影还没播到一半的时候，就已经有人的电话在响了，而且是那种 ringtone 那种响，而且响没关系耶，他还接。就整个戏院你可以听到，喂，哦，我在戏院，哦，我在看我和我祖国，哇，很好看，这已经是在 test 我的 patience 了。但这不是最无语的事，最无语的事情就是有一位安迪，他带了他的小孩子来。那你也知道，你看我和我的祖国这种电影，你带一个小孩，他肯定是不能 focus 的。你知道那个安迪做了什么吗？他把他的手机拿出来，他播卡通给他看，而且是没有带 earpiece，所以我们整个戏院呢是能听到卡通的声音。其实这样子那个戏票很划算，你又可以看电影，又可以看卡通，你可以选啊，你选了过后你可以看卡通。来，有没有人发问题？可以发问问题，有吗？不然我就先问喽。OK， 对啊，你先问吧。请问那个 ringtone 是什么？我都忘了，这是2年前的事哎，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忘记？我太投入了，我记不了。可是有人的电话在响，你又怎么投入呢？我真的忘了，我真的忘了。好 ，OK， 来，还有没有人要发问？你说这是在中国发生的事，在新加坡发生过吗？看视频应该没有吧？我在想他在新加坡发生的时候，他有没有就是一样很生气的感觉？在新加坡就不行吧，不然隔天会上报了。郑颖在电影院乱喊其他的观众。经理有问题问吗？暂时没有。暂时没有啊，因为我觉得他不能忍受的事情，其实大多数的人都不能忍受。对。我要发问的就是，那周围的其他的观众他们的反应如何？就是这样咯。OK。可是我不敢发出声音，因为我不是本地人嘛。OK， 婷婷的故事完成。那现在我们到饶子杰讲故事。这个事情是发生在一个像是一个D&D这样子的东西，因为那个是已经拍完不久的一部戏，所以大家都会很 happy， 就是去喝酒啊，在这个D&D这样子。啊，重要是什么？重点是，我们会互相干杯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突然间，在同一个 table 的就有某一个人，然后我们就跟他 cheers， 他就讲说，不要，我不喝这样子。OK。啊，我们就也不要太强迫嘛，对不对？最后对不对？有一个大老板来，他就跟我们大家干杯，哇，他就马上哦变哦180度，来老板，我们一起来 cheers。然后我看到的时候就，哇，原来人可以这么虚假的。可能你不值得他陪你喝嘞。因为我们大家都喝到就很开心啊。他的尺度很大哎，其实。哇，超大，真的很大，吓到我了。如果你要我们相信你的话，对，你就告诉我们那个人是谁。No， 他们可以私下跟我们说吗？不可以啦。你讲出来是我们认识的人吗？是演艺圈的吗？我先离开了。哎呀，这个太 stress 了，这个节目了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 OK， Jenny， 你有问题吗？
不要，我们的导播也是。因为你改观了嘛，对那个人，然后你有跟他刻意疏远吗？ OK， 本来就没有很 close，就因为觉得是大家是一样桌子嘛，就怕他觉得很像孤单这样子，很像 anti-social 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在桌上还有谁？哎，你只可以问一个问题，够紧，我帮你问，说你跟谁觉得还有其他人是谁？你 OK， 我要讲一个新的故事。2年前我在上海看电影的时候，那你那个晚上有没有喝醉？没有喝醉，就是 semi high 这样子。我跟你讲啊，我们每一集拍的时候啊，他们不想答问题，就是在撒谎。我真的没有，是他，我真的没有在撒谎。大家，我们还是听讲这个故事吧。哇，我的故事我不懂，可不可以讲？哎，你也是这样啊？是谁？来谁？你写出来，你画出来就可以拿到分数。My biggest pet peeve 怎么说？我很不喜欢别人欺负我的朋友。哎， OK， 其实我有3个很要好的女朋友，可是这件事情是发生在一个朋友的身上。她当时候就是有一个男朋友，起初就还好，他们就like you know very sweet and stuff like that， 然后就过了几个月，他们就分手了。但我们就怎么会这样嘞？然后他就很sad，然后他突然就讲出来，就讲其实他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他没有太开心，因为他有时候会欺负他，好像会来推他啦、捏他的之类的东西。你说她男朋友会这样子对她做出，这样就是心爆了，对吗？对。反正他们已经分手了，他才跟我们讲，而且我们是来真的是套他的话，套了很久他才讲出来的。然后有一天，我的朋友另外一个朋友就打电话给我，他讲你可以来他的家吗？这个女孩子的家。OK。那天我就赶下去，因为我的学校离他的家很靠近，我就赶快下去。然后他就坐在他的房间里面，他坐在那边，他没有哭。他就在那边愣着，他们就周末这样，但是我朋友就跟他讲，就是这个男朋友还在缠着他又要分手了，可是又在缠着他，而且他会亲抱他，这样捏他之类的，这样推他之类的东西。然后我气到我坐在那边，我在抖，你知道吗？我气到我在抖，就很生气。然后刚好这个男朋友就打电话给他，又在来缠着他，我就讲你直接接跟他讲，你不要再来缠我。我已经跟我父母讲了，你再来的话我会报警。他就接那个电话，他一接他是一个很 soft 的一个人，他就OK 咯什么，然后他就讲他要来找他，然后刚好我那个朋友的姐姐也在家，他姐姐就出去就要把他赶走，他就开始骂那个姐姐，他骂他姐姐，他讲 This is none of your business you。然后他开始骂他姐姐的时候，那时候我真的很生气，我受不了了，因为我们在里面，我们全部都听得见。我走出去，我直接一巴掌塞过去。讲真的，我打了这巴掌，我很后悔，因为我觉得我这样打下去就是我不对。可是他当时他已经在推我朋友的姐姐，对，已经在推他，然后他已经欺负过我的朋友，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打你对不起，可是我觉得你真的是一个必须被打醒的人，该打了。对，阿飞他也是比较沉静下来一点。然后后来我们就让我的朋友跟他在外面聊，可是我们都有在看啦，看他有没有欺负他什么什么。然后之后呢，他们就分手了吧？好像过了不懂一阵子，好像又有在一起吧。那时候我已经是这件事情我已经不可以再管了。可是我还是觉得，如果你欺负我的朋友的话，我真的是我受不了。好，发问问题来，有没有郑颖？我是有个问题，但就是题外的问题。如果是同样的事情再发生，你会怎么做？真的，其实有在发生过。在不同的朋友身上，我们有一个好像一个 support group。OK。然后我们就大家一起出来谈。我们讲 OK， 你一定要跟这个男的要有距离，不要给他去跟这个男的有接触。那当时他的家长有什么反应？这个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已经是蛮多次了。然后他后来有跟他住在一个公寓嘛，就有跟他的保安讲，如果这个人进来的话，不要给他进来。所以他后来还是有几次下去他的家，他都在那个保安员的那个guard house 外面等，他不给他进去。你可以示范那时候你是怎么打他的吗？那个力道大概是怎样？来，打你啊？不用，就是空挥。没有，我是直接真的一巴这样塞过去的。所以是直的。我很气，我只是 aim 啦吧，我的 aim 也没有很好，我好像是打到这个。打到这个。这里也痛哎。来，吉妮有吗？我觉得他很勇敢啊，就是真的没有太多问题，因为他每一个
细节都有去描述，哎，就因为这个事情是如果真实的啦，就是真的会记很久的。 OK，Next， Jenny 讲故事。其实我的就是不能忍受的事情跟电影它的有点相似，都是在戏院里面，可是就不是听到别人的 ringtone 这样子，我反而是很害怕人家剧透。就是那天就是刚好无限之战，就是 Endgame， 就是那个 Avengers 那个戏，然后我就约了一群朋友，就是放工之后就去看戏嘛。可是因为我之前是老师，然后突然间就会有那种。开会就5点之后就会临时开会 OK 然后我刚好就要stay behind 就开会这样，所以我就决定 OK 没有关系，我就下次约别的朋友去看，反正那个戏就是上映很久，对，之后他们说去吃饭，我就去了。然后去吃饭的时候了，完蛋，他们一直在讲那个故事，因为他们刚开始是说什么哇好精彩啊，那些画面哇拍得很美，然后又有很多 superheroes 一起出来这样子嘛。可是他们慢慢到最后，就连这个，如果你们有看那个戏，他们就做出来，然后我坐在那边，什么？就是他们已经在 spoil， 我不想待在那边了，已经，就是我觉得我不要听到太多。然后回来之后，他们说哦。因为结束了嘛，我们就结账，然后我就本来是我朋友要载我回家，然后我就跟他们讲我自己回，因为我怕他们在车里面会继续说那个故事。我朋友可能也 sense 到有一点点不对劲，因为我平常不是这样子的嘛，然后他就 text 我，他说你还好吧？为什么你今天突然间就走掉？因为平常我不会没有礼貌这样走掉。我就说我受不了你们一直在讲那个戏，我说我还没有看，你又顾虑到我的感受吗？然后他就理解了整个事情。那时候 Avengers Endgame 对吗？那个是几年的电影啊？几年前？应该有2、3年了。2、3年。那时候你还在澳门吗？还是？对，我在澳门。哦 ，OK， 那没有问题了。没有，我是问，因为如果他说他在当老师的时候，他在当老师的时候，他就还在澳门嘛。因为如果他已经在新加坡了，你再看他的就有那个。你记得吗？你是 Marvel's Avengers Endgame 播出来上映之后，你多久才去看那部电影？我们订票是好像是头1个月，可是因为我没有看到第1场嘛，所以之后我就是 after 1 month 了已经。好像蛮久哎。是啊，那你那1个月没有上网吗？有啊，我就会刻意避开啊。好，这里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吗？真的没有。 OK， 好，那我们就Edwin 其实我的 pet peeve 还是蛮普遍的吧。我可以很直接的讲，就是吃饭的时候开着嘴巴咬食物，不管我在吃什么多美味的食物，我一看到对方的嘴巴里面的食物已经经过在消化的第一个过程，我就完全没胃口了。难怪我今天早上问 Edwin 你吃了没有，然后他讲说我还没。过后我在吃的时候，他过后就不吃了。投票吧，来。对咯，我是这样讲。因为我也没有一个特别的场合，因为也没有特别去记，因为其实是一个蛮小的一件事。不过我一看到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为什么会发生在我身上？那如果是你很亲的人，就是朋友，你也不会很亲的人，我就会讲啦，对吧？人家比如我的爸爸啊，我就会讲，来，爹地，你吃东西可以不要开嘴巴。所以我想问 Edwin，你通常有看mukbang的 video 了吗？你应该不太喜欢。完全不喜欢。你是几时发现你有这个 trigger 的？哎，我真的记不了我第一次口吃了，来了。然后大家有什么东西还要问的吗？我已经决定是 Edwin 在撒谎了，所以真的吗？不需要问。我觉得有点难哎，我觉得这局有点难。其实因为我的故事没有太多细节嘛，因为就是我不喜欢的一件东西，我也没有特别去记什么场合。大家3、2、1一起举牌 ，OK？ 3、2、1举牌。OK，Edwin 的票数最多，这你为什么选他？因为我觉得，如果真的是你的 pet peeve 的话，不可能没有一个 trigger story， 你一定会有一个故事要分享的。也没有一个 trigger story， 就是每一次看到就会被 trigger 咯。对，我也这么想。因为我本来在抉择打1还是5嘛，然后在最后关头的时候，郑宁讲说你为什么选我？我就拿5了，我吓到了，我被他吓到了。
OK， 我选 Edwin 是因为他完全没有跟我们讲到一个故事。哎，然后我们上几集说谎的人，其实他们的故事都没有细节，我觉得那个是最重要的。我选子杰。哦，我吗？因为我自己就是因为我从外表还有就是从我的外表怎么了？我的外表怎么了？Kimberly 讲说我可爱啊，为什么你要讲外表就 stop 了？你不要继续的，你讲直接的外表啊，就是是觉得你很随和啊。他这样凶你还讲他随和啊？谁好？变了，双面人。Kimberly 有人欺负你朋友，快点打他！不要害我。Edwin，我还可以相信大部分郑宇的故事，就是在戏院接电话之类的。不过在戏院看不同的戏，我觉得太夸张了吧？这个我从来没有听过。OK， 现在我们的 Edwin 票数最多，对吗？所以3A，你得把你的名牌举起来。好，1、我很紧张哎，我怕是 Kimberly 3。Oh my， 不会吧？是你吗？是你吗？如果你骗我的话，我会很伤心。如果你骗我的话，我会很生气我没有哦。骗你。所以我们要举起我们的牌了吗？所以直接就是一起翻牌，一起翻牌。来，OK。 ，3、2、1。哦，谁杀我？哦，Jenny。哇没！有人投他哎。 Hello Jenny，你是我们今天的大骗子。大骗子。我吗？可是我怕会露出马脚哎。首先要把我自己的故事变成是真的，就是在洗自己脑。我就是讲一个真的故事，然后看人家的反应，这样子就等我骗你们吧。你还讲说我随和，你是骗的。因为随和所以被骗吗？哇！所以 Jenny 获胜。我们4个人必须接受惩罚。开始。好，你看到他们已经嘴巴里面塞满棉花糖，然后我接下来就是用锤子打他们，然后他们要讲3次，相信我吧，来。第3次。不要掉。耶！让我吧，让我吧。其实对我们来讲不算是惩罚嘛。也不算惩罚，可是你懂吗？对 Edwin 是一个终极的惩罚。对啊，我还在做梦吗？这个是噩梦还是？那现在呢，我们要谢谢我们的3位嘉宾，郑宇、Jenny 还有 Edwin，谢谢你们来跟我们讲故事。好，就到这里了。那想要观看我们更多的相信我吧，请到没有观看我们全集，然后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下集见。